宇宙书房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这一集继续讲豪宅的装修，今天是第二集，我们讲豪宅的刷漆。我们是9月15号拿到钥匙，是急不可待啊！因为那时候每天早晚送上学，我是事儿太烦了啊！我要起早的啊，我不想起早，所以9月15号一拿到钥匙，我跟我三个儿子，我带了两个床垫子，我就搬到新家，我就住过去了。然后那一天，我老公从国外回来，他接下来就开始打包、装箱、搬家。然后大概花了有2个多星期，就终于把旧房子给腾空了，家搬完了。从10月1号，我们就开始装修，就这个刷漆的师傅到位，开始刷漆。这刷漆的师傅呢，从现在开始啊，所有故事里的人物全都是中国人。然后呢，我怕过两天见面，我万一说他们不好的话，可能我会不好意思，或者呢，他们想见面想打我，所以我现在所有的人名都是虚构的，就是如有雷同，纯属巧合。我接下来全部都是中国人的故事。那贺师傅刷漆，贺师傅刷漆呢？他给我的报价大概是11,000，就是屋里面整个屋里面全部都刷完。我对11,000这个报价呢，我是觉得天哪，怎么这么贵呢？你知道我以前在09年到16年，我装修个房子也就25,000，你知道全部都做了也就25,000。现在我这个房子装修要11,000，但是呢，我工作特别忙，就我事情特别忙，这些事情都交给小蜜。然后在那个时候呢，我也知道这个材料和人工可能是偏贵的，所以11,000呢，我听了有点贵，但是我咬了咬牙，咽了咽唾沫，我没说什么。所以这个贺师傅定了要给我刷漆了，这是10月份的事情。然后在10月份突然发生了一件事，整个就改变了我装修的这个事情的这个风向啊，这个走势完全就改变了。发生什么事情了呢？我在亚特兰大市中心有20多个短租房，那个短租房我之前在我橘子说房产的视频里也讲过。那这些短租房里呢，它的浴巾被罩呢是不同颜色的，我们以前没有统一。然后有一天呢，我们做短租管理的人就说，我们要全部统一成白色，就包括床单、被罩、枕头套、毛巾、浴巾，全部都变成白色，因为这样的话洗的时候可以放不沥去。洗就会看干净，你不会有床单被罩什么的，因为掉颜色啦或者是什么，你这样要经常淘汰，所以我们决定换白颜色。那这么多房子，我们围了就能很快的，能够迅速的全部都给换上，不会弄乱。我们把20多个房子就在某一天，应该是星期三，那时候是短租预订率比较低的那一天，就这一天，我们把20个房子全都给 block 上了，不对外出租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一天我们要换床单被罩。那这是难得的一次机会，我们可以去看20多个房子，每个房子你都能去看。还有呢，我们要在这一天内要集中的、迅速的，全部的事情都要做完。所以我们公司的人，相关的人，我和负责项目运营的人，我们就都去了。那我们公司一般都是大妈，像我这样的大妈，我们就都去了，浩浩荡荡的，在那个300号。我们在每家换的时候，换到6层的时候，我们的房子邻居一个房子门是半掩着没关，我们顺着那个开着的门朝里一看，我天呐，那个房子里就是那个日本风情房。你知道我们在300号，它总共有300多个unit，大概有200个在做短租。我们在那里头做短租，压力挺大的，竞争压力挺大的，所有的竞争都来自于我们同一个楼。所以这个房子，比方说，我如果没装修，你肯定短租收入不好；我如果装修了，也只不过是在那200个短租房当中又多了个装修的房子，因为那里头装修的房子应该是占了一多半了。你装修完了，就是在那200多个房子里头，比方说，哦，现在可能这个楼里头已经有80个装修的了，就你跟其他的80个也是没差别的，因为大家的装修都差不多。大理石台面啊，同样的歪楼啊，就整个都差不多。但是我在进我们6层的一个房子的时候，我透过旁边一个虚掩的门，我看见里面是日本风情。它那个灯，就比方说，都像你那个草帽，竹编的草帽，那草帽下来的啊，然后下面是灯，然后你墙上那个装饰的都是那个竹条，竹条，竹条，整个在这个进厨房的这个墙上上边可能是放的那种干草，就是整个的装修风格就是那种日本风情。后来我们见到那个装修设计师，他跟我说不是日本风情，因为我设计的主题是绿野仙踪。你就想绿野仙踪那个童话啊里头的风格，我一看我就傻眼了。我说天哪，这不是在这，如果是能做成这种风格，肯定是在这200个短租里肯定是排名第一的，这种特色房就出来了嘛。
他虚掩着门，就整个房子装修好了，清洁工在打扫卫生。我们就进去跟那个清洁工说，如果你认识这个房子的主人，或者你认识这个房子的设计师，这是我们的电话，你要叫他跟我们联系。就我们想认识这家人，就说尤其是这个设计和装修团队。我们留完了，我们就回到这个旁边隔壁的房子。但这时候呢，我有一点累。因为在这个各个楼层上，你都整个是24层，窜来窜去，去换被单、换床罩，你就是个体力活。我到这层的时候呢，我就想偷懒，我就跟他说：“哎呀，我太忙了，我有一些微信要回，你们去吧，我不去了，我就一个人待在这层里头，我就在那玩手机。”突然门开了，隔壁的清洁工进来了，后面站着穿着一袭黑衣的中国女人。清洁工跟我说：“大姐，你不是想要见这个设计师吗？他就是这个设计师，他叫小黑，我们叫他小黑，不是真名啊。”然后把我给激动的，我老激动了。然后我因为怎么会这么巧呢？首先我就看见这个房子装修的这么好，然后呢？我就突然这个设计师就站在我的面前，然后这就是我需要的。这个楼里我有20多个房，我还有4、5个没有装修完。然后我就谢谢那个清洁工，他就走了。我就跟这个小黑，我们俩就相聊甚欢，简直了，我爱的不行啊！你不知道，我那时候如果有摄像机照我的时候，我一定是那个血压上升，我脸是红的，因为把我激动坏了。然后这个小黑就领我到他那个房子里去。他说我这个是设计师，我基本上是完工了，还差一点东西，我今天来给他送东西。然后他就整个给我介绍了，说，这不是日本风情，这是绿野仙踪，这是我们的主题。然后这块我为什么要放这个？这个怎么再放这个？整个就全部给我过了一遍。然后我就再追问他一个问题：你这个装修花了多少钱？他说25,000啊。我说全部的事情，说对呀、啊。然后我说那个地面是新的，橱柜是新的，整个这个大理石台面是新的。他说是啊。然后他说呢，实际上，这个房东有一点抠门儿，那个阳台实际上是最出彩的地方，但是他舍不得花钱。就如果他要再给我一点预算的话，我能把它做成网红。你知道我在那个房子装修，像这种一居室的房子，我装修完都要奔4万块钱去了，他装修就是25,000，而且我们的装修一出来就是一个装修房而已，他的房子人家一出来这是绿野仙踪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怎么这么便宜啊？实际上对于我来说。如果我的一个卧室就是我普通的装修，我花4万，要是像这个小黑这种风格能出来这种效果，你知道跟我要5万我都愿意的，因为这个短租它会影响这个短租的收入的。然后我就跟他谈，我就说我是谁谁谁，我的公司名字是什么什么，我在这楼里头有多少个房子，然后我现在还在买短租，然后如果你能25,000这种预算，然后能再弄出这种类似的风格或者其他的设计风格的话，我有活要给你。然后他就特别激动，我就把我几个我所有的短租房在那个楼里头大概的，我就都给他看了一遍。然后他就提出了意见，他说：“哎呀，这个应该什么都是很专业的意见啊。”就那个人特别能说，这个人呢长得特别漂亮。我们因为那天整个公司去了很多人嘛，就是这个人漂亮到什么程度？就是我们公司一个我的一个对我特别好、特别好的人。那天我们离开的时候，他跟我说什么嘛？他说：“橘子，你看小黑。”我就希望有一天你说话的水平和气质能像小黑那样就好了，就你知道都到那种程度了，所以我看他就好喜欢嘛。然后他看我们应该也喜欢，就是后来哈，因为我们是他见的这种大户，因为从认识我之后，他整个就飞黄腾达了。他以前不是做装修的，他是做橱柜的。然后认识我之后，他那时候在做这个。短租装修的时候，他也同时在做着2、3个房子的装修，因为他跟我说的话是，我是做橱柜的，那些人叫我去做橱柜的时候，我问问他这个房子的装修，然后我也给个报价，因为我装修橱柜我也有工人嘛，所以那些人最后看我的价钱也挺好，就把活儿给我了，所以他实际上主业是做橱柜的，但是捎带着也在做几个房子装修，然后这一天这一刻他认识我了。然后你说他激动到什么程度吗？我们聊了1、2个小时之后，他才一拍大腿说：“橘子姐，坐在这儿别动，等我回来。”他说：“我车停在下面那免费停车的地方，只能停15分钟，我得赶快下去把他转到那个收费停车场，要不然我会拿罚单。”他下去了，上来跟我说：“警察给他已经放了个罚单，200块，罚了他200块。”然后上来我就。我们做短租的最差的，在8层有个房子最差的。我说你帮我把这个房子改一下，如果改你给我个预算，你给我个设计图。然后还有我在19层呢，有一个房客，大概是在11月1号他会搬走，
他搬走之后，你过去看一下，你给我个设计风格，你给我个报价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我对这个人我就要跟他合作了。然后我跟他说，我说我还有一个房子，我自己的房子也在装修，你也过去帮我看一下，给我设计一下，然后给我个报价。我那个房子就是我这个豪宅，那时候我刚定下刷漆的师傅贺师傅，然后他就去这个房子了。我就跟贺师傅说暂停，我现在认识了一个设计师，我这个房子我想卖个高价，设计师先设计之后，你再开始开工去干活。然后我跟这个小黑姐姐说，我说除了刷漆，别的事儿你都管。然后他整个设计完之后。挺漂亮的，就整个设计图，但是最后的效果，我们实际做出来的效果比他那要差很多。就是这个，就是买家秀和卖家秀。他过来，因为贺师傅要刷漆，所以他最先做的一件事儿，就设计图出来之后，他要每个房子，我们你细看，我每个房间的油漆颜色都不一样了，主卧室一层、外层、书房那个油漆颜色都不一样了。就是刚开始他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真的很上心。我现在开始就把小黑姐姐转到我这个房子。我现在说豪宅的事情，我不说别的事情啊。我在下一集有一期我会专讲到这个 Lin，那个时候我又再回到我那300号短租房那边去。贺师傅就是那种干活的人嘛，可着急了，说给我买漆，我要刷漆，给我买漆，我要刷漆。结果我们这边说你等着，我们要等设计图出来。结果等设计图那边还要说我们渲染图出来，但这个我都要收费的。后来实在等不及了，我也不想浪费那钱，我说我不要渲染图了。你刚开始的时候是非常认真、非常专业、非常给力的，每个房子的设计都不一样，而且会到那种程度，就是这个房子的油漆已经是定成这种颜色了。他们会先买一小桶，先白天的时候。在那个墙的最中间先刷一下，然后在每天的不同时间来看，再打开灯和关灯的那个情况下去看，因为就是看他们要确保，这个在24小时在任何的光线下，整个那个油漆看起来都是很漂亮的。对于我来说，我看不出来，我就觉得那种是中性偏黄、中性偏绿，就是我能看见的是这个。但是他们是很上心的，就是因为他们住在郊区，不是在我们家这附近，每次过来要1个多小时的，就为了刷漆这件事儿，你就看他们有多认真。但是这个认真呐，整个就跟那贺师傅的风格完全的不符。贺师傅就想赶快喷两下漆去赚点钱，那是贺师傅。然后终于好不容易把这个油漆搞定了，然后他们就把油漆买齐了，就是外墙的漆、trim 的漆，每个房子的漆都标记得非常清楚。每次送来的时候都是跟我们说，一般他都是晚上送过来，说哪个房子的内墙漆送到，总共是五加仑一桶，总共多少桶啊？那个 trim 漆送到总共是多少桶？就都全部都送过来了。然后这贺师傅就开始欢快的就耍起来了。实际上这贺师傅，我们跟他耍漆的时候，他跟我说1万1的报价，我忘了问他你是喷漆还是这个耍漆啊？贺师傅是从里到外，从上到下全部都是喷漆，这个喷漆特别费料啊。因为他们配齐，他们又怕贺师傅买错了，所以我们说好的就是贺师傅你刷齐，这个小黑姐姐你们的团队负责提供齐。那这是我犯的一个错误，本来小黑姐的团队送过来说所有的油漆都到了，这是整个房子的油漆够你刷的了，但是这贺师傅一过半天就喊没油漆了，在这时候矛盾就出现了。实际上矛盾就出现了呢，小黑姐姐这边的团队呢很想把刷漆这个活给弄过来，就是多少也是1万1嘛。而且后来小黑姐姐说外边的带壳还有红砖的外墙也都要刷的，油漆的人工费是1万1，加上外墙之后，贺师傅的那个报价已经从1万1升到18000了，就是这是一笔收入。这个小黑姐姐团队呢就想拿到这活儿，我后来猜的啊，因为他们一直在抨击、在批评这个贺师傅就不配合啊，但也可能贺师傅不对，小黑姐姐的团队配的漆应该是按照刷漆来配的。这个贺师傅用漆呢，是用喷漆来配的。然后这两伙人，我不知道是贺师傅还是小黑姐姐，一定有人偷我的漆了。因为最后账单来的时候，他们都是不包料的。我最后在这个房子油漆花了多少钱？花了8500块钱。小黑姐姐还一直跟我催，就说她在 Home Depot 她有关系的，她在 Sherwin Williams 有关系的，她的油漆拿多便宜的价钱，就是。他很便宜的这个价钱拿到的油漆，买的油漆总共最后花费
我是花了8500块钱，就是一个房子的油漆，就算是你喷，也不可能用这么多的。但是呢，我不知道是谁拿走了我的油漆，因为小黑姐姐团队的人是说我已经全放车库啦，我已经给你们照照片了。然后这个贺师傅是说，根本就不够，说送那么多根本就没送那么多，就是互相两边就这个油漆上，我不知道谁偷了我的油漆，就这就是一个失误啊！你刷漆，你不能叫刷漆的人。装干活，你不能叫另外的人去满漆，因为这样的话，万一油漆这块出问题，你不知道是谁出事了。贺师傅刷漆，小黑姐姐的团队又想把刷漆这个活拿过来，那这时候呢，小黑姐姐就开始挑事儿了，可能是正常的啊，他们就起了义务的啊监工的作用。贺师傅刷漆，刷完一面墙，视频就出来了，照片就出来了，说橘子姐姐这刷漆质量不行啊，应该返工啊。哎呀，怎么能在这个地方也喷漆呢？因为是喷漆，而且喷得特别浓，可能贺师傅那个技术又不是特别好。比方说，我厕所是有大镜子的，他在镜子上面一喷完，那个油漆就顺着流下来，就会流到镜子上。然后他在我这个大客厅一喷完，整个我地板上就是一层白雾。就是贺师傅这个呢比较粗犷，就说我刷漆的地方该刷的都刷到了，我没喷到的地方也喷到了。然后这小黑姐姐每天就在我个人的那个群里头跟我说：“橘子姐姐啊，你看这块儿，她应该把这电线板拆下来去喷的，结果她根本没喷。你看这个电线板上全都是了，这些电线板有一天全都要换的，这上面油漆没办法清净的。哎呀，你看这块镜子上这个油漆都流下来了，这个油漆都流到这个翠幕上了。这是矛盾，开始在暗流涌动哈，但他们两个还没有直接冲突，有一天就开始有冲突了。小黑姐姐团队直接就指责这贺师傅说：“你成天就在屋里刷，你看这个天，你不挑一个晴天跑到外边去把外墙给刷了。”然后贺师傅说：“你懂什么？我刷个漆还用你指手画脚？我在屋里头刷漆，我没刷完能跑到外头吗？”就是他们每天都是处于这种针尖对麦芒，到最后的时候啊，就直接开始去怼他了：“你刷的什么漆？你看他这流的什么？”然后贺师傅说：“我就是专业刷漆的，我一辈子都在刷漆，我还没有听见谁这样给我指手画脚过。”所以这个矛盾就升级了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就是两边的人都来跟我诉苦，两边的人都叫我去斥责另外一边的人。那在这种情况呢，我刚跟小黑姐姐认识，我爱小黑姐姐爱得不行不行的。然后小黑姐姐真的是有绝活的，真的我4万干的活，她25000就能干出来，而且还能弄出来一个绿野仙踪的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不管贺师傅对不对，我都不用贺师傅了。我说贺师傅，我现在给你结账。你现在就走啊，要多少钱？最后贺师傅是要了11100块钱，但是在他走之前，我还是问了小黑姐姐这边，我就说如果贺师傅不干，贺师傅这边他现在要11000，总共他的人工应该是18000，我还有7000块钱没付，那你的团队7000块钱能不能干下来？小黑姐姐拍胸脯。没问题，橘子姐，我都不用7000块，6000块就能给搞定。我那时候是想呢，我就跟小孩姐姐说，如果能让贺师傅做，就叫他做完。我们任何看见不好的地方，贺师傅已经跟我说了，你告诉我哪块做的不好，我帮你修正。因为贺师傅他人还是有个这个叫什么，也自己有这个尊严在这嘛。就是我干的活儿，你该付我钱付我钱，我该保质保量，我对这个质量是负责的。你如果对哪块质量不合格，你不，你觉得我做的不好，你告诉我，我会帮你重新做的。就贺师傅是这个态度，所以我就跟那个小黑姐姐说，我说贺师傅现在他做的事情，你们说的所有的问题，他都愿意按照你们的标准去改。如果叫他继续做下去，你们觉得行不行？这个小黑姐姐跟我说，她说啊，你付的多少钱，还有多少钱没有付？然后我说我还有7000块钱没有付他。小黑姐姐说，你就叫他立刻走，你别叫他补了，他那个水平不行，他就怎么补也达不到我们的要求，一定会影响你卖房子的。你就叫他走吧，你剩下的这些活儿我会给你又快又好的做好。你不是还欠他7000块钱人工费吗？我找的人6000块钱就能给你做了。这是小黑姐姐啊跟我说的话。然后贺师傅就悲伤的走了，我也很不好意思，因为贺师傅在我这儿就10月份干活这一阵儿，真的是效率特别高。就你不管他做的活质量怎么样，就是人真的很敬业，很勤奋，就是是干活的一个人。然后贺师傅走了，这贺师傅呢是我的小蜜请的。那这个小黑姐姐呢，是我半道突然认识的，所以我叫贺师傅走的时候呢，我那个小蜜的内心呢也伤了一下子。
然后小黑姐姐就全面的接管了。全面接管之后呢，就说她比贺师傅更严重的问题，贺师傅是质量的问题啊。小黑姐姐的问题是，就说她突然认识了我。我这样一个装修量大的，我把我们家的房子给他了，我把我300号的房子给他了，他同时还在做其他的，他忙不过来，他人工忙不过来。我后边说他的事情啊，所以他接手过来呢，最大的问题就是根本就没进展。他接手过来的时候，大概比方说那时候是10月份，等到11月份，我这外墙也没刷，等到12月份跟1月份的时候就更不刷了。我会催他，因为贺师傅走的时候，那外墙他已经给我喷了一半了。我说这外墙怎么还没有刷呀？然后这个小黑姐姐就会给我发截屏，她说：“你看橘子姐，这个温度都是差不多低于0度的，还有经常是下雨的，我们没有办法刷，因为我要刷漆的，刷外墙的时候，它一定要连续4天，4天啊，至少4天是晴天，这样我们刷完的漆才能晾干。所以小黑姐姐把这活儿一接下来之后，我这个房子基本上就在那晾着了。就是我最后房子卖出去是什么时候卖出去的？是6月十几号，今年的6月十几号。那这房子小黑姐姐接手开始装修是什么时候呢？是2021年10月份。就这个房子，她从去年的10月份一直修到今年的2月份，整整修了半年。那这半年经历了什么事情呢？美联储的利率升高了，房价下跌了。我六月份卖出去这个房子，实际上房价已经受影响了，就不是在最低利率的最好的时候。好，这是刷漆这个房子刷漆的故事。那通过刷漆呢，我就总结了几条，我给大家念一下啊。刷漆当中我自己的体会，第一呢，就是刷漆和买漆的人要一伙人，不能两伙人。像我这个房子，我花了8500块钱买漆，什么概念啊？就平均一家仑假定是30块钱，其实内墙漆很便宜的。外墙漆会贵一点，根本不要到30块钱，你就按照30块钱的话是300加仑，300加仑是多少呢？你家的牛奶，你每天从詹姆斯买的牛奶桶是300个牛奶桶啊！万一你觉得油漆量用的太多的时候，你知道找谁去说，要不然你都不知道找谁去骂。那第二呢，就是说刷漆的人给你个报价，你一定要问一下，你住我这个房子，你刷漆你是刷漆呀还是喷漆？因为这两种情况下，他那个工钱应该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喷漆特别费漆，这是一件事儿。还有喷漆是对这个工人的质量，就是工人做活的质量是有要求的。你刷漆一般不会有什么大的错，如果你水平不好的话，你一喷漆真的那个控制不住那个质量的，就是会往下流的。还有呢。刷漆的时候一定要跟人说，你就是刷我的漆，我房子之前什么样，之后还是什么样。你刷漆不能把我的地板弄坏了，不能把我的窗户上喷上漆。如果你弄坏了之后，你再刷完要给我恢复原样。那我这个贺师傅帮我刷漆，他喷的时候呢，他喷到了我的地板上。那我一层的地板因为喷上漆太多的漆，我们清不出来。那最后一层的地板就要打磨，打磨的那个人呢，他只对打深色，就是如果你现在是浅色的，他给你对打磨，重新刷漆，他只刷深色的漆，浅漆他不给你刷。那我们整个一层的你给打磨刷深漆了，我们又觉得主卧室的不改又不好，楼梯不改又不好，二层不改又不好，所以就是因为他刷漆喷到了上面，最后我们整个地板全部都重新打磨。那这件事呢，就是因为这个喷漆造成的。两伙人同时在你房子干活的时候，你就要知道这种情况，哪一伙人都想把另外一伙人的活儿给撬了。就是他们两个就是会出现这种斗争的情况，你提前要跟这两伙人丑话说在前头，你就负责干什么，别给我惹事儿。你如果惹事儿的话，你这个活也找不到。你要把跟这些人规矩定好，就不要叫他们牵着你的鼻子走，不要叫他们去控制整个事情的发展方向。你要提前跟他说好，刷外墙的时候要看天气的。就是如果你这个房子要装修了，如果是在北方或者天气冷的时候，就说比方说在亚特兰大，你现在是1月份，你要刷墙，你就知道我要刷墙了，我赶快要刷里面，同时我要看天气预报，就什么时候连续一周是艳阳天，那我赶快，我不管里面干没干完，我都要到外面去刷，因为外边是要看天气的，尤其是在冬天的时候。还有就是我这个设计师他给我的。因为我最开始可能没有想着甩外墙，没有想改变那个待客的颜色，但是他给我做了一个设计图，就是 before and after。你看 after 这个照片特别漂亮。那这个设计师要给你设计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跟设计师确认，就说你这个设计图这么好看，我想这样做，你要保证我一定要出这样的效果图。那你看他给我设计的这个 after。
做完之后是这样的效果，到最后刷漆的时候就该他刷漆了，因为那贺师傅走了嘛。我们那个所有的门应该是黑色的，所有窗户边儿应该是黑色的，结果他刷不了，他给我的那个报价他做不了。他说你这种窗户外边的刷漆，我需要把所有的窗户框都拆下来，送到专门的厂家，他给我们去喷漆，喷漆烤漆，烤完再给送过来，这样才能保证这个质量。所以，那这样的话，就是一个是我要拆下来，我这个房子怎么办？就没窗户了。还有这个价钱又特别贵，后来我就没有做。所以就是说，他给你设计图的时候，不管你看起来你多心动，你都问一下可行性有多大。你做出来，我这个钱付给你，你能不能做到这样的效果？你要跟他再确认一下。有的时候，要不然就没有用。你看我们家这个房子，如果我外墙漆不刷，会省很多的油漆钱，会省很多的人工钱，因为我这房子你从后边看是差不多是4层的。就整个很高，刷漆这个要求的难度，工作量挺大的，用油漆的量也挺大的。你现在就说你光刷了墙白漆，整个窗户框的黑边没描出来，这个效果出不来的。那如果效果出不来的，那还不如当初胖小已经给我外墙都高压水箱洗过了，洗过了就完事儿了，这笔钱你就可以省下了。外墙和带壳的漆，我们家的外墙是砖啊，就是外墙这种砖漆和这个带壳的木头漆特别贵，也不好刷。如果你刷的时候也要三思，就这是一笔钱。然后刷墙的时候，这个油漆要试，尤其你卖的房子，你是想卖给自住的人，这个油漆那个颜色挺有说道的，在太阳光下，在黑暗当中，在灯光之下，就说如果你有条件的话，你选了一个油漆，你别怕浪费，你别怕费事，你先在墙上就是很明显的地方，你先用一小块去试一下，刷完了干了，隔两天去看一下，你看看那个效果，就刷墙之前。试一下这样的效果。好，那这一期呢，我是说我这豪宅刷漆的情况啊，我介绍就到这儿。那接下来呢，这个装修的故事还有啊，我们下一期啊，我继续给大家讲。好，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